好了，我们现在刚好利用这个机会，这是这是我之前用什么蛋花汤煮，不小心煮了超会搭，然后里面造成的结果就是你看哦，哇，很厚，都焦的。等一下，我们用那个绿叶的那个什么电解水，绿叶的电解水试试看。好，这第一次啊，第一次使用。然后这是好像煮那个蛋嘛，这卡的都是蛋，这个都很难洗，很厚。好，好，试试看。好，绿叶的电解水。绿叶的电解水，好，听说有使用过的都说好用啊，哈，无烟鬼用功何用？我喷一半看看，好，我喷一半哦，好，先等一下。我们现在试的是绿叶的电解水，来喷这个，利用洗碗的时候有那个很难处理的那个部分，那好，我现在开始刷刷看。一下，用这个小的菜龟宝试试看。我靠，有没有超好刷的？我还没有用电水洗之前，其实我在洗碗的时候，我就有先用那个菜龟宝先卤，很厚的一层，根本很难刷。来，我再处理看看。我今天是用我的手。没夹手哦，但是它去污能力又强哦。你看我的手，我手根本就没有防护哦。来，神奇杰克，太神奇了，好疗愈哦。哦，惊死人！你看哦，我是轻轻松松的，我是很轻松的哦。等一下，杰克太神奇了！今天第一次使用电解水，刚好是因为我煮蛋花汤煮水超微的，卡了一层很厚的垢，哦，超微的。好，等一下哈。我把，你看哦，我觉得你这乱抽哎，你快擦菜瓜布，然后刷另外一边。啊，刷哪里？刷另外一边。刷另外一边。对，刷刷看啊。它一定刷得起来吧？因为这个都已经喷到了、啊。我是全喷嘞、欸。哦。因为我那个是雾状的，一喷是全部了。哦。我本来要试一半，但是我哪知道它的那个一喷就整个面了。哦，完了。是不是很好刷？不必了。哎呀，有没有？我本来要做一半的啊，结果因为喷雾。我妈一定喜欢这一瓶。好，你看超好用的。啊，超好用的。就很好洗啊！你现在录影几分钟啊？4:42。四分哦，好，来来来来，有没有？嗯，这个污垢，哎呦，恶心！怎么样？好，用清水先冲一冲。
你看它会打掉片了，哦，它会打掉片哦，太神奇了，啊、哦！看看能不能在5分钟里面，来，有没有？有神奇吧？金光闪闪来的。有吧？酷毙了！有吧？还深蹲哦。对啊。好，赶快按起来。